那些说2台洗衣机没有必要的，肯定是老光棍。只要你体验过天天让你手洗贴身衣物、孩子的衣服，还有各种袜子、内衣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了，2台洗衣机都不够用，宝宝衣服1台，袜子1台，内衣裤1台，得人轻松了，钱包也空了。幸好我发现了这款绝飞家新出的绝飞空间组合洗衣机新约2 Max， 各种中小衣物一机搞定。它空间组合是哪儿来的呢？打开你就知道了，两边是分开独立的2个5升洗涤袋，可以洗像内衣裤、袜子等小件。如果要洗 T 恤、汗衫、健身服、宝宝衣物、浴巾等大件，可以直接取出换成一个10升的大洗涤袋。洗衣空间可以根据你的需求自由变大变小，像我平常跳绳啊，我媳妇跑步啥的，每次运动完换下来的衣服可以直接用10升大袋去洗，然后孩子的衣服和内衣裤换成2个5升小袋，这些需要及时清洗的脏衣服再也不用攒一盆了，真的很爽。以前经常是一家人的衣服想洗得等大半天，有大人的有小孩的，深色的浅色的内衣外衣都要分开洗，洗的时候不能烘，烘的时候还不能洗，效率贼低。而它这个分区独立运行的设计就很棒，有2套独立的DD 直驱电机洗烘系统，可同时或一边单独运行不同程序，像左洗右烘、左烘右洗、同洗同烘都能做到，洗衣不排队，效率能直接翻倍。而且洗涤袋是柔软的硅胶无孔材质，没有一般洗衣机可以藏污纳垢的双层结构，洗涤环境会更安全。不用的时候还可以折叠收纳当脏衣篓用。第2代3D 仿手洗技术，洗净比高达 1.38， 敲一敲自动开门，6大洗涤模式触屏操作，就连洗衣液也是自动添加的，非常省心。轻奢高级的外观摆在哪儿都能跟家居风格融为一体，科技感满满。这台就是绝飞空间组合洗衣机新约2 Max， 操作简单，还有语音提示，以后就能彻底告别手洗衣物了，真的是方便又实用。